2017 WBC 经典赛，中华队以3连败惨遭淘汰，但比赛过程可圈可点，好几次都有机会赢球。功败垂成之余，国内检讨声浪四起，而且矛头直指中华职棒和棒球协会之间的斗争。今天恰恰彭振敏和新人王王伯龙出席活动时，两人却不愿意多表意见。每个人有每个人的观点，那我觉得我也不予置评。谢谢。那你是怎么看今天？尤其你的这个球队是完全抵制的，是怎么看这次的表现？我还是会先尊重我们的球队嘛。对于国家队整合的争议，恰恰则表示未来球员工会会提出一些方案。而今年未能参加 WBC 的王伯龙则说4年后还有机会。我觉得其实日本这一次的组队方式，其实他们也有，因为我们工会这边也去跟他们做一些联系，那他们事实上在对于这样的一个问组队组训方式，其实也是有一些问题的。那他们也在寻找更好的组训方式了。那我觉得台湾也是在目前也需要去找更好的方式来面对这样的一个事情。会更好。我想工会都会有一些方案的、啊。那如果更详细的话，我觉得工会会给予大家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答案。对，对自己来讲是蛮可惜的，可是我们还是就因为还有今年赛4年后还是有一次嘛，那不要去气馁，那4年后或许我们还有机会嘛。台湾重视棒球，但每每国际赛总是给人就差那一步的感觉。或许经过这次事件，可以让整个棒球生态更为健康，实力更加提升。 ETV 新闻网采访报道。